为什么看到明星出门总是戴着口罩呢？眼尖的网友发现魔鬼藏在细节里。我会戴口罩呢，不是因为我是明星，而是因为最近的空气品质日渐恶化，更被环保署说是近年来最严重的空污。难怪有非常多的网友都说，在路上看到明星，不是因为他们想要低调，而是想要减少吸进的脏空气而已。那么到底应该要怎么做才能有效的来对抗空污呢？一般民众呢会买空气清净机或戴口罩来预防空污，对空气中微小的污染粒子也没办法100%的过滤清除。对抗空污最好的还是增强身体的代谢能力。那最新的国外的研究指出，绿花叶菜中有一个成分叫萝卜硫苷，已经被医学证实能够有效提升身体的代谢力。如果我们要防护这个空污的话，我们可以从食疗的方式来调整体质。那具体可以从三个方面来着手，分别是舒缓、防护以及代谢。那舒缓是因为我们常常吸入那种大量的脏空气的话，难免会觉得这种喉咙干啊、卡卡痒痒的。那我们就可以吃一些像罗汉果啊、桑叶、麦门冬等这个生津润喉的成分来舒缓喉咙的不舒服。那此外呢，我们还需要提高身体的这个防护力，这时候就可以吃一些像鱼腥草、甘草的成分来加强防护力。那对于已经吸入人体的这些脏空气呢，我们可以吃一些蔬菜，像绿花椰菜，就能够很好的促进代谢。原来日常的食补以及炖煮中药材都是相当需要的，不过平时要准备这些食物好像有一点麻烦。除了口罩、空气清净机之外，现在还有一项被网友热议的方式，而且没想到现在在连锁超商就能够买到必备商品。天然且检验合格安全的中草药，加上有国际专利花椰菜萃取出的萝卜硫苷成分，相当适合一般民众日常保养。对于长期暴露在污染环境的通勤族、赖打族、厨师或是家庭主妇等等，更是需要加强体内的环保以及防护代谢力。被网友及专家强力推荐的防护，原来就藏在我们的日常生活当中。体内环保做好，增强自己的防护以及代谢力，就能更有效地保有舒畅的生活。中时电子报综合报道。